请问师父，可是释然住持？佛祖在心中，除恶斩妖孽。善者须若水，万事流芳名。因果皆前世，邪恶终必报。释然师父，我是长江一号。阿弥陀佛，老衲可把你们给盼来了。释然师父，道格拉斯和玛丽特医生现在在哪？快带我去见他们。说什么也把那小鬼子把头给抓出去。走走，好，日本鬼子来了，你们快走。那您呢？不用管我，从后门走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你们快走吧，咱们撤，我去叫六哥他们，快去。释然师父，您多保重。你们快走吧。走。在那边追过来了，咱们一起往东边冲。不能这么跑了，再这么跑下去，鬼子就会像跟屁虫一样跟着咱们。你的意思是？分组。分组？嗯。头，我去把小鬼子引开。你一个人？不行。我去。我也去。你们两个都不能去。我要赴大海。我再说一遍，如果你想活命的话，就把你藏起来的刚才袭击我们的人和那两个美国人交给我。说。我要杀了你。阿弥陀佛。头儿，再不打，鬼子兵的大皮靴就要踩到咱们头上了。和大海开的枪，他们把鬼子引开了，我们可以撤了。走走。
龙姐，你个王八蛋啊！你带着什么路？这是绝路，绝路才能逢生，逢你娘个鬼！一会儿，咱就从这儿爬上去。爬上去？这么高怎么爬？你当我是猴啊？啊！先来看。我先上去，一会儿拉你上去。啊！让中国的武装分子给跑了？嗨，这些中国的武装分子虽然人数不多，但是装备非常的精良，训练也非常有素，战斗力极强。我们损失了几名士兵。我们马上回去，我要把这个情报当面向机关长汇报。嗨。切断了，多大点事儿啊，冲过去就是了。不行。怎么不行？硬闯会惊动四周围的鬼子，一旦他们从四面八方包围过来，咱们想脱身都难。这一带我非常熟悉，这是通往圣母教堂的唯一通道。どこだ？西部特攻小隊です。どこ行くんだ？西部教会。我が航空を抵抗するの中国武装分子を発見した。なぜ掴めれ起きていないんだ？多分間に合わない。急げど、さっさと行かせてくれ。バカ！時間を漏らすな。必ずお前を軍事派に訴える。ああ、すいません。通せ、急げ。安全，走。等等，情况不对啊。怎么了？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，今天这次行动可不是想象的那么简单，我们还是慎重一点。现在听我指挥，各自分头行动。六哥，张云鹏，你们俩负责外围策应。大海、叶雨涵，你们负责掩护。月月，跟我进教堂。走。
天就给他们来个一网打尽，所有人马分成三组，分别包围，不要死的统统抓获的。佛祖与圣母同爱世人，祈求圣母的光芒照耀无疑。佛祖与圣母同爱世人，祈求圣母的光芒照耀无疑。在这儿来吓唬人的，我只是感觉。陆阿六，你感觉的真准。这帮日本鬼子就是让你这乌鸦嘴给念叨来的。念叨不念叨不重要，主要的是我们都得死。
们是打不过大日本皇军的。鄙人侦缉队队长侯无量，跟你们一样，都是中国人，受渡边一郎机关长的委托，跟大家说上几句话。渡边一郎机关长心地仁厚，他不想要你们的命，并且他想给你们留一条活路，只要你们举手投降，我保证渡边一郎机关长会优待你们。但是你们如果继续顽抗下去，请往这边看，你们就会让这批机关枪打成一堆烂肉。头，怎么办？头，咱们跟他们拼了！现在不拼，更待何时？等人家绑起来再拼，那可就黄花菜全变凉了。都看到了吧，你们现在是上天无路，陆地无门，对于你们来说只有一条活路，那就是投降。人呐，命只有一条，死了没了。我现在给你们三个数，一，Go!